请起立。兄弟姐妹，欢迎你们今天来参与这一台弥撒。在弥撒当中，我们也举行正旋礼。那因为你今年特殊的情况，你们或许很多人平常没有机会来参加弥撒，所以今天我们在举行这个正旋礼的时候，特别安排了在弥撒当中，让他能够大家能够体会我们天主教的这个崇拜最重要的这个仪式，就是这个圣体圣事。在这个场域里边，我们来被征选正式的要准备自己净化心灵，来在复活节的时候能够领受圣洗坚贞和这个圣体圣事，所谓的入门圣事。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愿天父的慈爱、基督的圣宠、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也你的心灵同在。弥撒开始的时候，让我们准备心灵，表达对天主慈爱的信任，祈求他宽恕我们的罪过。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兄弟姐妹承认我思言行为上的过失，我罪，我的重罪。为此，恳请终生同称圣母玛利亚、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兄弟姐妹，为我祈求上主，我们的天主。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门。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基督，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上主，求你垂怜。请大家祈祷。天主，你命令我们听从你爱子的教训，求你赏赐我们今世生蒙你圣言的培育，来日在天上已净化了的灵性之目，无限欢心地瞻仰你的荣耀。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为一天主，永生永王。阿们。请坐。攻读创世纪。那时候，天主试探亚巴郎说：“亚巴郎，他答说，我在这里。天主说，带你心爱的独生子以撒格往摩利亚地方去，在我要指给你的一座山上将它献为全燔祭。当他们到了天主指给他的地方，亚巴郎便在那里筑了一座祭坛，摆好木材。亚巴郎正伸手举刀要宰献自己的儿子时，上主的使者从天上对他喊说：亚巴郎，亚巴郎。他答说：我在这里。使者说：不可在这孩子身上下手，不要伤害他。我现在知道你实在敬畏天主，
因为你为了我，竟连你的独生子也不顾惜。亚巴郎举目一望，见有一只公绵羊，两脚缠在灌木中，遂前去取了那只公绵羊，代替自己的儿子献为全燔祭。上主的使者由天上又呼唤亚巴郎说：“我只以起誓，上主的断语，因为你做了这事，没有顾惜你的独生子，我必多多祝福你，使你的后裔繁多，如同天上的星辰、海边的沙粒。你的后裔必占领你的仇敌的城门，地上万民要因你的后裔蒙受祝福，因为你听从了我的话。”上主的圣言。感谢天主。我要在活人的地区，在上主的面前行走。我要在活人的地区，在上主的面前行走。虽然说我已痛苦万分，但是我仍然抱有信心。上主的圣者们的去世，在上主眼中十分珍贵。我要在活人的地区，在上主的面前行走。我的上主，我是你的仆役，你仆役是你卑女的儿子。你将我的锁链为我开示，我要献给你赞美之祭，我要呼唤上主的名字。我要在活人的地区，在上主的面前行走。我要在众百姓前向上主还我的誓言，要在上主的殿里，耶路撒冷即在你中间。我要在活人的地区，在上主的面前行走。恭读圣保禄宗徒至罗马人书。弟兄们，若是天主协同我们，谁能反对我们呢？他既然没有怜惜自己的儿子，反而为我们众人把他交出来了，岂能不也把一切同他一起赐给我们吗？谁能控告天主所拣选的人呢？是使人诚意的天主吗？谁能定他们的罪？是那已死，或更好说，已复活，现今在天主右边，待我们转求的基督耶稣吗？天主的圣言。感谢天主。请起立。我们起念：基督，天主圣言，愿光荣归于你。听见圣父的声音从云彩中发出，说：“这是我的圣子，我的爱子，你们要听从他。”基督，天主圣言，愿光荣归于你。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恭读圣马古福音。主，愿光荣归于你。那时候，耶稣带着彼得、雅各伯和若望，单独带领他们上一座高山，在他们面前变得容貌，他的衣服发光，那样洁白，世上没有一个漂布的能漂得那么白。厄利亚和梅瑟也显现给他们，正同耶稣谈论。彼得遂开口对耶稣说：“师父，我们在这里正好，让我们搭三个帐篷，一个为你，一个为梅瑟，一个为厄利亚。”他原不知道该说什么，因为他们都瞎呆了。
当时有一团云彩遮蔽了他们，从云中有声音说，这是我的爱子，你们要听从他。他们忽然向四周一看，看到不到任何的人，只有耶稣同他们在一起。他们下山的时候，耶稣嘱咐他们，非等人子从死者中复活后，不要将他们所见到的告诉任何人。他们遵守了这话，却彼此讨论从死者中复活是什么意思。基督的福音。基督，我们赞美你。请坐。各位慕道者，还有陪同他们的陪同员朋友们，从这个时候到入门圣事，在你们的慕道旅程当中，可以说是一个进化期。在这段期间，教会邀请你们能够净化自己的身体，净化自己的心灵，净化自己的思想，好能够准备自己在复活节的时候正式的领受圣喜，皈依基督，归属教会。身体的净化表达我们要意识到我们的身体是圣神的宫殿。过去如果我们有在任何方面滥用了我们的身体，我们祈求天主能够帮助我们加以净化，好让我们不但是以心灵，也要以身体来光荣赞美天主。我们也要净化我们的心灵，包括我们的心理，我们的感受，我们的情绪。那在我们的过去生活当中，我们可能有一些心理上的包袱，可能我们有一些创伤，或者我们感觉到别人伤害我们的地方，我们可能有自卑感，我们可能有怨恨，很多这样的负面的这个情绪，我们要能够放下我们的包袱，把这个过去能够奉献给天主，交托于天主，祈求天主在我们准备这新的生命的时候，能够让主来净化我们的心灵。我们也要净化我们的思想，因为我们的思想可能有很多对神、对人、对世界错误的想法，这些错误的想法可能会导致我们跟天主在人相处的时候不能够很适当的来处理，因为我们被这些错误的思想所左右。今天的第一读经提到亚巴郎献子的故事，一般我们都以为按表面文字来说，天主要试探这个亚巴郎，说你去把你的孩子宰杀了作为人祭奉献给天主，作为试探他的一个方式。我个人以为其实不是这样的，天主不可能是一个这样的天主，神不可能是这样的一个神。假如今天我告诉你说，我昨晚做了一个梦啊，梦见说你现在要灵洗了啊，你要灵洗，你要感谢天主，所以你要给天主一个报恩啊，你明天把你的孩子抓去啊，把他奉献给神，你要骂我啊，神父你神经病啊啊！天主怎么会叫你做这样的东西啊？要我去把我的孩子杀了奉献给他做感恩祭？不可能，我们的神不可能有这样的要求。而且如果你真的拒绝了这个要求，你做得对，因为只有假神才会有这样的要求。
但是古代的人不是这样的想法，古代的人，古代的社会不只是以色列人，很多民族都有这种献人为活祭的，就把人杀了来献给神的这种作为。他们以为这样子能够讨神的欢心，能够的以他们的这个所谓的功劳来赚取神的这个恩惠。但是古代人的这种想法是错误的，包括阿巴郎在内，阿巴郎以为这样子是能够表达他信任天主最好的方法，但是他的想法是错误的。这种对神的理解我们要进化。在近代有一些基督教的神学，他们说天主派圣子耶稣来到世界上，要他去受死，来弥补人对天主的反叛，对天主的冒犯。他们认为这个卑微的人冒犯了天主，人不管做什么东西都没办法弥补这个过失，只有神自己死了才能够顶罪，才能够弥补这个过失。所以在这些派的这个基督徒的神学里面，他们认为天主圣子耶稣来这个世界上就是要做这个代罪羔羊，要死来谢罪。但是这样的想法也是错误的，这是不是对神的正确的理解。福音很清楚地告诉我们，天主圣子降生成人，为的是要把天主的爱、天主的怜悯、天主的慈悲显示给人。所以我们在耶稣的生命当中看到耶稣和税吏、罪人一起吃饭，怜悯他们，宽恕他们。我们看见耶稣教导我们说，我们的义德必须超乎税吏和经师和法利赛人的义德。我们听到耶稣告诉我们说，我们的天父他降雨给义人也给不义的人，他是太阳光照善人也光照恶人。我们的天主是众人之父，我们的天主是慈悲的天主，不是有一些人想象中的非常一个严苛的天主，就一直在找我们的错，哪里犯了什么错然后要惩罚我们。古代的以色列人反映在旧约的很多篇章里边，就是有这种错误的思想，但是这个思想我们必须要净化。在今天的福音里边有所谓耶稣显圣容的故事，在山上耶稣带了他三个门徒伯多禄、雅各伯和若望。那么在显现的时候，开始有梅瑟跟厄利亚出现，他们代表旧约的法律和先知跟耶稣谈话，可是后来他们都不见了，只留下耶稣。表示什么？表示说旧约的法律、旧约的先知的时代已经过去了，现在是耶稣的时代、新约的时代、天主圣子的时代。然后有一个声音告诉我们说，这是我的爱子，你们要听从他。所以我们所要听从的，我们所要接受的是耶稣基督的福音，按照耶稣福音的精神去生活。我们要净化我们的肉体，我们要净化我们的心灵，我们要净化我们的思想。净化了的这个心灵思想要用什么来充满呢？就是用耶稣天主的爱、耶稣的福音来充满。你们在准备要接受入门圣事，那么入门圣事只是一个入门，只是一个开始。在你们灵洗以及灵洗后未来的事业里边，你们所要度的基督化生活、基督徒生活，就是要以耶稣基督为你们生活的模范，思言行为各方面要按照耶稣基督的思想、耶稣基督的价值观、耶稣基督的待人处事的方法去生活，这样子你们就能够充分地活出在
主耶稣基督内的丰盛的这个生命来。所以祈愿大家今天参加的这个征选礼以后是一个算是一个公开的一个表示，说你们愿意在这段期间好好的去准备自己，去净化自己，身体方面、心灵方面、感情方面、情绪方面、思想方面，各方面要净化，然后让自己的心灵、自己的生命充满着耶稣和耶稣基督的精神，让他来带领你们继续走这个人生的旅程，在整个人生的旅程当中能够充分地活出耶稣基督的精神来。这样子你们在领洗以后，一方面能够归于基督，一方面归属这个教会，然后跟教会的其他成员一起在这个世界上做耶稣的光，世上的盐，来把基督的福音也照耀给其他的人，让那些还没有接受到基督的生命的人也能够跟我们一样的能够分享到这个生命。那么现在我们要举行这个征选礼，我们开始进行征选礼。现在有请张思谦神父推荐候席者。慕道团总神师萧永伦神父，我在此推荐这些候席者，他们在完成应做的准备以后，愿意接受洗礼、圣喜坚振和圣体圣事。各位蒙召邀请的慕道朋友请起立。请慕道者起立。现在我先请戴父母给你们做见证。请戴父母起立。所以戴父母，你们要大声的回应，这些慕道者他们是否已经忠实地听从了教会向他们所宣讲的圣道？是。他们是否已经开始度接近天主的生活，遵行所接受的圣道？是。他们是否已参与教会团体的生活，并热忱地祈祷？是。那现在我询问在场所有的兄弟姐妹们，请教友们起立。你们是否愿意支持这些慕道者，并在祈祷中为他们祈祷？我们愿意。现在请慕道者继续的站着，请教友和戴父戴母坐下。亲爱的慕道朋友，你们的代父母和陪同员及整个团体都给你们做了很好的见证，现在我以基督的名义邀请你们在不久后能够领受入门圣事。你们愿意在近期内领受圣喜坚枕和圣体圣事，完全加入他的教会吗？请摸到者坐下。请你们前来，在你们的把你们的名字写在候席者的名册上。现在有请工作人员将准备好要签要写名册的座子。
我待会摸到者按照工作人员的指示上前来写你的名字，带你们的笔出来。好，请工作人员指示他们出来写名称。左边两个，右边两位。
我们有请张思谦神父接过名册，交给我们的总神师萧永伦神父。让我们掌声鼓励。感谢主，赞美主。现在有请慕道者起立。慕道者，各位慕道朋友，我现在宣布你们为候洗者，在复活前夕或近期内要接受入门圣事。感谢天主，我们掌声欢迎他们，现在就是候洗者。好，我们有请候洗者坐下。现在有请张思谦神父推荐候选者。慕道团总神师萧永伦神父，我今推荐愿意与天主教会共荣的候选者，他们得到天主恩宠的助佑及堂区团体的协助，现在他们请求在四旬期以后恭领圣体圣事。请愿意与天主教会共荣的候洗者起立。请候选者起立。现在请候选者的陪同员和代父母和教友为他们做见证。请候选者的代父母起立。他们是否已正确听到教会向他们宣讲的中途训导吗？是。他们赏识使他们与基督及教会联系的圣洗圣事吗？是。他们已经反思过教会的传承，并与主内的兄弟姐妹共同祈祷吗？是。他们在爱德的生活及为人服务上有进步吗？是。请全体教友做见证。请教友们起立。现在我询问在场的教友们，你们是否愿意支持候选者，并在祈祷中为他们转求吗？我们愿意。现在请候选者和候选者的代父母站立，其他的教友请坐下。亲爱的候选者，教会承认你们渴望分享圣体圣事，请你们与我们一起忏悔之情，度子四旬期，聆听天主的呼唤去悔改，并忠于你们的圣洗盟约。感谢天主。各位陪同员，请继续以关心和引导来支持这些候选者，愿他们从你们的身上看到教会的爱，并热诚行善，在这四旬期带领他们，使他们经历复活节的喜乐。现在我们正式欢迎这些候选者，我们掌声欢迎他们。现在我们将进入弥撒的礼仪，进入信经，请大家起立，我们一起发信德。我信唯一的天主，全能的圣父，天地万物，无论有形无形，都是他所创造的。我信唯一的主，耶稣基督，天主的独生子，他在万世之前由圣父所生，他是住自天主的天主，住自光明的光明，住自真天主的真天主，
他是圣父所生，而非圣父所造，与圣父同性同体，万物是借着他而造成的。他为了我们人类，并为了我们的得救，从天降下。他因圣神由童贞玛利亚取的肉躯而成为人。他在班阙比拉多执政时，为我们被钉在十字架上，受难而被埋葬。他正如圣经所载，第三日复活了。他升了天，坐在圣父的右边。他还要光荣的将来审判生者死者。他的神国万世无疆。我信圣神，他是主祭赋予生命者，由圣父圣子所共发。他和圣父圣子同受庆宠，同享光荣。他曾借宣之门发言，我信唯一至圣宗徒的教会，我承认赦罪的圣洗只有一个，我期待死人的复活及来世的生命。阿们。天主为救我们不惜交出他的独生子，现在我们满怀信心共同祈祷。请为后席的兄弟姐妹们祈祷，求上主继续引领光照他们，使他们沐浴在天主的降福和圣爱中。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请为候选的兄弟姐妹们祈祷，求主赐给他们活泼的信德和真切的皈依，实践成圣的事工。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请为陪同和传道人祈祷，求主赐给他们圣德和智慧，使他们能帮助所有寻求真理的人体验到天主圣言是如何甘宜和美好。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请为他们的代父母们祈祷，求主降福他们，能够陪伴并支持后喜和候选者，使他们的生活符合福音的精神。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请为他们的家庭祈祷，求主降福他们的家人亲友，并赐给他们需要的恩宠和助佑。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请为一切忧疑迷惘的人祈祷，求主以真光启迪他们，使他们早日认识基督，加入我们得救的行列。我们同声祈祷，求主俯听我们。天主，你借圣子显示圣容，坚固宗徒们的心，求你也使我们在这四旬期内多做祈祷，群读圣经，增强我们的信仰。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请坐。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面饼呈现给你，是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天主永受赞美。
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饮料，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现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精神饮料。愿天主永受赞美。请起立。各位兄弟姐妹，请你们祈祷，望全能的天主圣父说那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望上主从你的手中受纳这个圣祭，圣名也为我们和他整个教会的益处。上主，请你因我们所做的奉献洗刷我们的罪污，圣化我们信众的身心，好能虔诚地准备即将来临的逾越节。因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之名，阿们。愿主与你们同在，也你的心灵同在。请举心向上，我们全心归向上主。请大家感谢主，我们的天主，这是理所当然的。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借着我们的主基督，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能使人得救。基督向门徒们预告了自己的死亡，在圣山给他们显示自己的光辉，为彰显法律和先知所作证的真理，人必须经过苦难才能到达复活的光荣。因此我们随同天使和诸位圣人歌颂你的光荣，不停地欢呼：圣圣圣，上主，万有的主，你的光荣充满天地，欢呼之声响彻云霄。奉主名而来的当受赞美，欢呼之声响彻云霄。请跪。上主，你实在是神圣的，你是一切圣德的根源，因此我们恳求你派遣圣神圣化这些礼饼，使成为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他甘愿舍身受难时，拿起面饼感谢了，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同样拿起杯来，又感谢了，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新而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倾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信德的奥基，基督，我们传报你的圣实，我们歌颂你的复活，我们期待你光荣的来临。上主，因此我们纪念基督的圣实与复活，向你奉献生命之粮、救恩之杯，感谢你使我们得在你台前侍奉你。我们恳求你使我们分享基督的圣体圣血，并圣神合而为一。上主，请你垂怜普世的教会，使你的子民协同我们的教宗方济各、我们的主教和所有主教以及全体圣职人员，都在爱德中日趋完善。请你也垂怜怀着复活的希望而安息的兄弟姐妹，并请你垂怜我们的祖先和所有去世的人，使他们想见你光辉的圣容。求你垂怜我们众人，使我们得与天主之母同中荣福玛利亚、她的敬佩圣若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喜爱的历代圣人圣女共享永生，并使我们借着你的圣子耶稣基督赞美你、宣扬你。全能的天主圣父，一切崇敬和荣耀
借着基督，血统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阿们。请起立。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他的教导，才敢说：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宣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上主，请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恩赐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天下万国普世权威，一切荣耀永归于你。主耶稣基督，你曾对宗徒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谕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王。阿们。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的心灵同在。请大家互助平安。赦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赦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垂怜我们。赦免世罪的天主羔羊，求你赐给我们平安。请跪。请看天主的羔羊，请看赎免世罪者，来赴圣宴的人是有福的。主，我当不起你到我心里来，只要你说一句话，我的灵魂就会痊愈。只有领过洗的天主教徒才可以领圣体，后洗者和候选者坐坐，不必出来，谢谢。
请起立。请大家祈祷。上主，我们在至圣圣事中分享了你的圣子的荣耀，由衷地向你称谢，因为你使我们生在尘世，却已尝到了天上的神位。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请坐。现在有请新成人慕道团推动小组主席苏美南姐妹给致。感谢天主，谢谢各慕道团的支持参与与这次的甄选礼。我们非常感谢萧神父借出这个场地，然后为我们主持这一场甄选礼。当然，我们也感谢张思谦神父为我们推荐后席者跟候选者。还有，我们要非常感谢的是圣十字架堂的华伟的兄弟姐妹们鼎力的支持，因为疫情的关系，给他们加重了许多的工作跟准备，辛苦他们了，非常感谢，谢谢他们。我们也非常谢谢今天为我们拍照的兄弟姐妹，谢谢。当然，我还要谢谢慕道团推动小组的同工们，为了这一次的甄选礼，他们也付出了辛苦的筹备跟策划，谢谢。尤其是在这个惠纳姐妹在十字架堂鼎力的为我们策划这一次的甄选礼，谢谢惠纳姐妹。感谢天主给予我们的祝福，感谢神长们、修士们、修身们的出席，还有你们的出席，谢谢你们，让我们今天能够顺利完成这甄选礼。愿一切的光荣都归于我们的主耶稣基督，阿们，谢谢。好，非常的谢谢这主席美兰姐妹给我们这些词，这只有一项事项报告，那就是教委举办一个四旬期的宣道会，这是来到了第二个星期三的晚上，那么特别请到了张思谦神父为我们宣道，他的题目是圣言使我们有丰富的生命，是在线上 Zoom，所以请你们拍下这个的 ID 跟 passcode。 那刚才萧神父也说了，四旬期是要净化我们的身心灵，就让我们一起来听，来线上来听一听张思谦神父的教导，圣言是怎样是在身心灵上净化我们，好吗？所以到此能够见到你们。好，报告在这里结束，我交给我们的总神师萧永仁神父给我们的降福。那你们在场的兄弟姐妹有一些是陪同员教友，所以你们应该已经开始有到堂区里面去参加弥撒了。那么为慕道者，如果你们还不习惯参加弥撒的话，希望你们已经开始培养这个习惯。在这个疫情期间，各堂区也陆续的开放这个现场的这个弥撒的圣祭，那么你们既然要准备接受洗礼，后来要成为天主教徒，就应该培养这个上教堂礼拜参加弥撒的这个习惯。所以如果你们还没有在任何堂区登记的话，你们跟你们的陪同员带父母去商量一下，看你们能够 最适当的能够在哪一个堂区参加弥撒。那么目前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你们必须要选择
一个教堂啊，作为固定的教堂啊。以后等疫情好了以后，你们可以自由去任何教堂。不过这段期间，你们必须先要选一个教堂。另外呢，你们就每一周要去参加弥撒的时候，也需要预定。所以这方面慕道者、候选者，你们可能还不清楚，所以你们要跟你们的陪同员跟代父母商量一下啊，要怎么样做这个登记。那么希望你们现在就已经培养这个习惯了啊，是能够每周去参加弥撒啊，除非万不得已啊。那么如果你们堂区刚好没有这个华语弥撒的，你们可以选择到附近的另外一个有华语弥撒的堂区啊，或者做类似的安排啊。不过一定要在自己的信仰上要能够采取主动，要能够积极的啊去做应做的事情啊。所以请代父母跟陪同员，你们也能够多留意去帮助他们。现在请起立。愿主与你们同在，与你的心灵同在。愿全能的天主降福你们，应父及子及圣神之名，阿们。弥撒礼成，传福音去。感谢天主。好，请你们各位先坐下。那么摄影师现在到每个堂区跟你们拍照做纪念，好，可以吗？好 ，OK。我讲到这里，圣十教堂，圣教堂，你们站起来好吗？站起来这边，圣十教堂完了之后，来圣雅凤硕堂。